交叉。那上面那只不要引到啊，有香消啊。我引到两只了，哦，两只哎，好。靠我的脑筋了啦！分开，分开。哎，把龙上面有人把龙先引走了。我靠！那边的直接就抓了。等下把龙给抓。上面的那个台湾龙下来了。还是我们要直接吃双龙吗？哈哈哈哈哈！吃双子哎哦，我的老天鹅！我只听过双主菜。主菜啊！买一送一，就表示我们很猛这样子。是不是有一只没有挡住？喵！先把龙分开，分开，分开。看来 A 君好猛哦。欸，你知道就跟我说什么吗？他说我刚刚说林甲走了，他说还有我啊，至少还有我。哇，暖男欧巴哎，好感性哦。超暖男的，超北西的好不好？我要跟他分手。喵咪。哦，那个龙太远，它会自动飞走哎。反正是啊，两个萤幕吧，它就飞走了。哦。欸，怎么没有跟那 baby 0509加一下，指他一下啊？他是把龙抓起我。为什么飞龙咬我？我做错什么事了？到底咬谁啊？被咬死了。就按那两只，不要都跑吧。没办法，电脑太挡。两只不能挡啊！我不小心被飞龙咬死了，痛痛！我来救你了，我也知道，我刚刚被两只喷到就死了，喷死了，因为两只喷魔法很痛。而且我好累格哦，上面还有一只，怎么回事啊？把它飞走。啊，我好累格。哎、欸，阿龙们，他们又不见了。欸、那只好哎、欸，让我打。我帮你清，我帮你清。好不好？我帮你清。吃掉了吗？你要看什么毒？有的两只在吃不掉，一只都吃不掉了。对啊。你看他把战机被扫到就秒了，没有人会秒人的。我已经，好，我搞定。那只鸟也很猛啊，在我面前那只啊。这鸟的吊篮犬哦，这鸟的谁？看得到我吗？你是站在柱子旁边啊？那边的哪一只啊？被子挡到哦。嗯，啊，是我挡到。这是键盘按的没有力啊。自己用太大了吧？对啊，自己用太大。他轻小怪啊。反正我到每次上去留个言，他都会伤我。OK。我来打了，最喜欢打鸡的，没有啊，那那个，哎呦废话，我要瞄准王，我这样子不用射，不用瞄准是吧？等下射到旁边怎么办？我就来，等下射到自己队友，不错不错，
你就是你这就有点重了。我还没有洗对，小法师，小法师，我打小法师。他有那个蓝卷，哎呦，鸡鸡哦，鸡鸡哦，鸡鸡，这两个都会掉蓝卷啊，黑老跟鸡鸡。我来清小花就对了，我等一下把这边坐标记。原来先无聊就自己来打。他那个打鸡鸡不够力，所以会这样。那個、不是模拟器的关系，就是那个。看这，我就你就仔细看呢、啊，这边的怪只会出一只黑老跟一只鸡鸡嘛。你看啊，它上面引了一堆下来，我该讲什么？你这样子放在这边呢、啊，它、啊、每固定就打一只鸡，一只黑老啊，两只都掉在蓝布啊。比较小怪你就不清啊、嗯。我有时候会干这种事。鸡鸡鸡鸡，有两只鸡鸡。很神奇耶，它。一丢就两个嘞，不可小看嘞。我后来去看我以前的一些超近的，然后我就觉得，啊，哎、欸，对了，我在清晰机，你要困我了。画质用很低，我就没有对他干什么，他要死。哎，飞龙要出一只了，耶！飞龙要出一只，哎，在门口啊，上面。我不敢走过去哦，好可怕哦！掉了，死掉了，还是回复我？还回复我嘞？什么东西啊？就是你，你不要太远，他就飞走了。你是飞我什么？飞走！飞走！我的老天鹅！干嘛？白痴哦！人气干嘛？飞过来又飞过来。就你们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吗？哎、欸，那个韩国人一直在引那只飞龙啊！哪个韩国人？有一个两只的韩国人的法师啊！他是故意的，你怎样？我刚才看这只啊，操！我操！死掉了！上面那个黄金选手到底是谁？我们拉下来一点。因为我刚看旁边有一只妖精，我想要杀他，我在犹豫一下，但是你两只我要不要杀他？结果。干脆咬死了，掉了，一箭双雕，要买它了，还可以，好像可以买两只。啊，死了耶！我们只要可以打上面，确定死了。一只不动。你看是不是王不会回血？这回云卫真的不会满血。啊，不然打几下他就嗝屁了，你没看到吗？他会吃鸡，有没有人打？有没有打到宝啊？没广播就是没有啊。上面还是飞龙啊！上面。先把小怪清一清哦。哎、欸，小怪鸡鸡。哎、欸，来哦！直接就贴网了。我本来就是很猛的。鸡。红色妖魔为什么要把我的鸡鸡引走？没有，他被追着打。啊，这鸡鸡！那天直播应该知道那边打飞龙的是谁？哪位？小鸡鸡不会主动攻击。我打到自己人了，打到那个 S A K O 赖伊安，赖伊安 ，AK 的四 D 耶。他叫赖伊安。小智的鸡鸡，哦呦，怎么这么钝啊？你们一堆人打在这里，这怎么点完？那我知道。
帮你打鸡鸡。画之余的我发现这打王有没有那个鸡头一直跳，好有喜感。出什么？出王。你把名字关掉之后，它就只有一颗鸡头。不要。你看一下那个。嗯，比较好点。我不知道哎。谁按准他？不知道，我也没看到实体啊。在后面呢。三个飞龙哎。还有是飞龙，刚飞龙死了，应该是没死的哦。啊，应该没死，怎么可能？又飞走了哦，太远了，在这边飞龙。CND 间的网好像一直很硬，连不大啦。一堆头。这只还没死啊？对啊，这只是第二只啊。哦，死了，这只就真的死了。还有一只，对啊。要不要去打不死鸟？龙洞吗？龙洞就好。我听说那个大脚怪啊，大脚怪好像有你会卡点。好像都吃得下来，可是有人要去引那个艾尔摩斯去。大脚怪，大脚是下脚。你要干嘛？地球龙街，龙街。你是哪一个？龙洞。你在哪里？在这里啊，这个、啊。十七。这个吗？打完了。什么东西没看到你？